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Peter。哎呀，好久没有拍片了。今天我们来做什么呢？我们今天来开箱。嗨，我们来开这个亚拓的 T15。好，看一下外盒。哇，很久没有开亚拓的机子了，就来看一下吧。那它这个，因为出厂前有试过啦，公司这边有帮我们试过，所以它已经开封过了。不过我们就一样把它打开来看看。映入眼帘的是什么？映入眼帘的是这个盒子，盒子还有一个保护套。再来，我们现在就看到主体啦。盒子有点不一样，盒子它有序号，还有这算是什么明版吧？看起来是蛮不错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把它打开啦，看一下背面，背面就是一般的盒子。好，首先呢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说明书，对，说明书。现在机子都不附那个了，它小机都不附实体的说明书，要自己扫。好，来，有送2只工具，有点尴尬呢，怎么会只有送2只嘞？正常来讲要3只啊。这边可能要念一下，有点走回头路，送了1只横轴的扳手。对，个人认为这只反而是比较没有需要了，这个工具要多一个还比较重要。对，不然你2只怎么对拆？对，还有一组尾桨跟垫片。对，好，这是备用的工具盒。那我说一下这工具哦，这工具说真的，亚拓的工具是不错啦，只是这一次为什么？所以只送1只 1.3 的，这个我就有点不太理解。150的话，它是送2只，这个是送2只，这个是送1只。对，好，然后再来这是什么？这是它的电池 ，OK。好，再来这个是什么？螺丝胶，低强度的。好，那就来看主体咯。泡棉是2段式的，感觉好像有点跟以前不太一样。对，应该有好一点。来看主体，主体的话，拿在手上的感觉是有一点，有点硬朗啊，跟150比起来，对，有点硬朗。然后尾管的角度算蛮特别，这算是什么？水滴型吗？水滴型，下面有一个角，一个尖角，上面是平的。OK， 感觉强度是有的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尾垂直翼，软软的，上面有亚拓的 logo， 应该是亚拓 logo 吧？对，亚拓 logo。然后威马达。这一次的线算是长的，还算不错啊。以前150的话，这边会有一个凸出来的线，那有可能会碰撞，有可能会让它断掉。那马达看起来是还好，感觉没有太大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尾桨的固定方式是用锁螺丝的 ，OK， 是用锁螺丝的。桨托还算精致，这边有做一个内凹 ，OK。好，我们来看头罩哦。这个头罩，有人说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人说这个像一种动物。说真的，这个头罩不太好看啊。对，不太好看。我们把它拿开来。先看一下头罩，这个感觉就像是比较厚的保丽龙，
哦，更正，比较厚的保特瓶。对，然后这个漆，这个不是贴纸，这个是印刷的。对，头罩。电池这边有一个这个保护垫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马达。马达看起来，是有长大不少啦，因为这是直驱的嘛。对。然后奖夹看起来奖夹强度也有提升。然后桨的话，硬度跟以前是差不多的，感觉上是差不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旋翼哦，就是桨夹，看有没有虚位。哦，虚位基本上也是非常小，对，非常小。转起来的滑顺度也算 OK。对，那我们看一下伺服机。十字盘哦，这边肉眼就可以看到十字盘感觉变比较长，应该算有比较大吧，也不能说比较大，有比较长啊，还有外推。对，伺服机还算可以吧？对，滑顺还算顺，有一颗比较紧，这颗比较紧。好，然后基板看起来跟150是差不多，贴纸有升级啊，贴纸有比较好看。那我个人是蛮诟病这种裸露式的，不太喜欢这种裸露式的基板，对，就感觉不太优。然后这个维马达的主马达是这个线。维马达的线感觉这个蛮容易断的。如果说有冲击的话，遇到冲击，好啊，大概就这样子了。等一下来试飞看看。OK， 拜拜。好，我又回来了。来这边来分享一下 App 的使用。那以前呢？150哦，它的这个连线速度啊，进入 App 的时间比较慢，搜寻蓝牙也比较慢。哦，它现在感觉搜寻蓝牙的速度有快一点点，连线的速度差不多，感觉也是有快一点点。好，只是说，内容其实都差不多啦，大同小异。只是说这边我有发现到一个很诡异的地方，就是出厂看起来是调过了，对，可是十字盘是歪的，对，不知道这样看不看得出来，十字盘是歪，有点歪啊，肉眼看就有点歪，对，蛮讨厌的，所以待会要重调。好，那整体看起来是跟之前的 App 是差不多啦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，对。好，那我先调整咯。好，现在进行这个试飞的阶段，我们来试飞看看。好，碍于场地受限，就简单做个测试吧，拜啦。